这是你们的版本内容，我请教副局长，基地一四号到八号码头战库群的后线，这是其中一个基地，有什么具体计划？请局长回答。这个因为我们这次提供整个四块基地哈，这原来土块公司在基地的战库群，他们有他们的一些规划，那我们一直在跟土块公司讨论，我希望他把它公开出来。局长。这个条件的，你们资料是写说，它可以允许使用社教、文康、社区、医疗社等等的什么，观光旅游业、餐饮业等等的。你有什么这一块土地的具体规划？到底要盖什么饭店？几间房间？几星级饭店？摩天轮多大？我们总共开放，这是招商的目的，就是希望由业者来提出。那这一块都市计划的土使用区分，没关系，第一个一定讲不出来，我懂。好，我们看下一页。基地二呢，十六号、十八号码头呢？你的具体计划是什么？呀，我们这次提供的土地就是希望业者来自己设计。不管说他需要基地一、基地二、基地三、基地四，都是希望业者提供计划，对不对？是。你们是采取用设定地上权的模式来招商开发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所以这个同意权是在谁？同意权在我们最后要送到港务公司。所以同意权不是经发局，对不对？是。好，你直接在本这个计划里面讲到说，2019年12月要公开公告招商，2020年1月要结标。请教一下，现在航港局、港务公司跟你达成共识了吗？这个时间点要公告招商的条件，这时间点有办法实行吗？我们这个所有的预估都是根据过去的开发的经验来做预估啊。我想如果只要没有其他意外的条件，因为我们这个是委托我们技师工会来做相关的规划。局长，你知道这个问题的逻辑在哪里吗？过去的开发就是如此的形成。就我了解，你们在五月的时候有跟港务公司跟航港局进行协调会，他们内部表达很清楚，并无足够空间供市府规划摩天轮开发基地。他们在会中清楚的表达，你们至今到底有没有达成共识要开发摩天轮？我们在9月6号董事会已经通过。通过？通过什么？内容是什么？开发计划是不是说放入这个开发的项目里面？开发计划是不是说土开公司的高雄市政府的代表？可以成为整个开发计划讨论的窗口，是不是这样？没有把这个计划列为招商的项目，列为招商的项目里面，到底航港局跟港务公司跟经发局取得共识，要直接依照这个时程进行公告招商了吗？这个我刚刚已经讲过，我们是依照过去的规划期程，如果没有其他的意外或者其他的项，我们过去的规划期程就是如此。局长，具体计划没有。跟中央航港局港务公司没有共识，你这样公告招商，最后呢？最后会什么结果？我们投资人什么心情你知道吗？是，这叫欺骗投资人。是，投资人会想说，土地所有权人跟经发局都还没有达成共识，确定要哪一块进行招商？我想航港局同意了吗？你有共识了吗？我想我们这一段时间事实上是我在那天在说明会说的，9月6号董事会通过，9月20号土开公司也来跟市府表达，跟我们积极推动这些土地的招商是一致的目的。我想这个都有会议记录可查的。局长，我想表达的是说，应该都是100%都确认完成再做这样公告程序，才不会让投资人感到受骗，感到惶恐，感到不知道那有没有明确的方向需要去投资？你懂这个逻辑吗？必须100%确认彼此中央地方之间合作关系，再来对外做公告招商的这样的资讯，才不会让市场上的投资人感到惶恐、感到担忧、感到没有未来性。这是我想表达的重点，好不好？好，局长，你请坐。